17点22分，注意，库尔斯克地区的导弹危险。快点，快点！哇，太吓人了！大家好，我是小多。今天我做了一个非常重大的决定啊！我们现在的位置就是在俄罗斯与乌克兰最大的一个边境城市沃罗涅日，这里到库尔斯克的话只有100多公里，所以说今天我们准备去往库尔斯克去看一看真实的库尔斯克到底什么样啊！现在我们就准备出发，先去那个超市里面买点物资啊，然后去那边看一看，直接出发。去往库尔斯克的路上，看到很多俄罗斯军人，他们和我打招呼了，希望他们都平平安安，愿世界和平。我打招呼，这是什么情况？人生中第一次与战场这么的近，心里很难受也很紧张，前面一切未知。保家卫国。这应该是他们从里面撤出来的老百姓。还有20公里，这就是库尔斯克的农村。目前特别就是看还有卖西瓜的。这里就是俄乌最前线啊！我再往前面走1.8公里就是俄罗斯库尔斯克。刚刚说错了，库尔斯克还有9.5公里。现在我们正往前面继续往前面走吧。能看得到啊，就是出来的车辆要比进去的车辆多，几乎全是从城里面往外面走的车辆。我现在1车2人已经来到了俄罗斯库尔斯克，这里根本就没有像网上所说的啊，这里被怎么样了。这里的平民他们就是该生活的生活，还有车子该怎么行驶怎么行驶啊，一点都没有感觉到就是这里受到战争的影响啊。我那边就是别尔哥罗德100多公里，再往前面走40公里就是库尔斯克核电站。现在我们继续往前面出发。这边的巴士，现在在这里面是完全迷路了啊！就是这个导航一点用都没有了，失灵了。你看，一直定位到这里不动了。正常啊，你看，美女们都是正常出门。看到了一个记者啊，你看，现在已经到达了市中心啊，库尔斯克的，然后准备进去吃点东西。这一路过来还没有吃饭啊，车子非常的多啊，你看，
现在来到这里就是没有战斗上那种紧张了啊！我看这里的人都比较平静，就只能拿面包了。这里没有什么吃的，买了2桶水啊，然后买了2个面包。刚刚在里面了解了一下啊，库尔斯克这里还没有受到那个战火啊，就是打仗的地方是在那个俄乌边境，就是离这里有100多公里，是那个苏贾。就是边境的一个小城市啊，那里受到了攻击。看到网上看这边，哎呀，说什么打到莫斯科了，哇塞，网上太多乱讲的了，这不能乱讲啊。能看得出来啊，这街上的人是特别的少，这应该是这里是最繁华的地方了。看这个广告牌。这也不知道是什么大楼啊，准备在这里露营，也不知道安不安全啊。这栋大楼特别震撼。你看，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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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是什么情况，朋友们？完了吧，车快！这人怎么这边人怎么都跟没事一样的？这警察，啊，都跟没事一样的。快点！哇，太吓人了！啊！完了，他们怎么都跟没事一样的呀？我去问一下这是什么情况。朋友们，今天的视频先就分享到这里了啊。明天的话，我准备到街上就是好好的拍一拍，然后采访一下当地的一些人啊，然后问问这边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情况。目前啊，这边是非常的稳定，除了那个防空警报一直响，因为它那个响的时候啊，就是有那个无人机飞过来，都是被拦截了啊。这里是一点问题都没有，目前啊，大家可以就是感谢大家。